呢，就是昨天睡得还不错，然后一样天气就是很好，然后我们要先去喝咖啡，有一家我在网络上先找到的，看起来很不错，它的拿铁就是看起来很好喝，所以就是要去试试看。然后结束之后呢，就要去吃韩式冷面。对，韩式冷面吃完以后呢，就要去穿韩服。第一次穿，我发现这次我看得懂很多韩文欸，我看到要就是要的意思。然后我觉得就是去旅行之前先学一些简单的韩文，或是不是啊，就是不一定是韩文，是别的语言也是，就是看你去哪一个国家，觉得超有用的。而且就是你只要跟他们说当地人的语言，他们整个就是会笑嘛。我们进去的时候没有什么人，大概只有四个人吧。然后桌上有很多蛋糕。这个很特别，这个应该是抹茶可颂，没吃过。那我们现在就要选自己想吃的蛋糕。我们选了这个奶油可颂，其他的都太甜了。好，去结账。来了，就是这个，它就叫做 Dirty Cream Coffee。然后我妹说，这其实就是维也纳咖啡，好多 cream 哦，看超好喝的。然后我还点了一个，这个是可颂嘛？什么可颂？奶 butter 可颂，不太像美式。然后喝美式，他说很好喝，咖啡奶的。然后妹妹现在也在工作，因为她有一个甜点的 Instagram， 她自己在卖甜点，所以她就来拍她的影片。我们俩都在工作。超厚的，好喝，好特别。这间店好漂亮，这一间有很多帅哥美女。我们到要穿韩服的地铁站了。我们应该要先吃饭，可是我们想去的那间餐厅不知道在哪里，一直找不到。然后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在找，最后我觉得那家店应该是搬家了，所以我们去别的韩式冷面店，然后很快的吃，因为已经快没有时间了。好，这里就是穿韩服的地方，有很多很多韩服，我觉得好难选哦。你必须选上衣还有裙子，你看这么多，真的很难选。穿完韩服以后，我们就去景福宫拍照。你看我妹妹穿男生的，是不是很适合？然后我妈妈的是绿色的，也好漂亮。嘿，嘿，换我。
我穿好了，这是我的，然后头发，后面是这样，我这个发带很漂亮，然后呢，天气非常的热，太阳很大，好，就是一连串的拍照。对，我记得我第一次来韩国的时候就有来看这个地方。哦，哎，我妹嘞，哎，哦，这边很显眼。然后我们去一间韩式传统的下午茶，喝茶跟吃点心。我们刚走了蛮多路的，然后终于找到这家我们在网络上已经查好的喝茶的地方，然后很漂亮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是很韩式的，传统的韩式的房子，好，我点的是柿子叶的茶，然后刚那个小姐有教我们什么喝，是茶的泡制，然后点了一个花茶，不知道是什么花。好，然后这个很特别，就是干的橘子，那种从来没看过的。我觉得泡茶好疗愈哦。很漂亮吧，是一个古装剧的感觉，有点像东京，有点像京都的那个清水寺那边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去吃很有名的 Tteokbokki， 就是韩式炒年糕，超好吃的。这个汤虽然看起来就是红红的，但是完全不辣，我觉得。干杯！
大叔来帮我们。哎，自己来就好。对啦。马西索，马西索，马西索哟，马西索哟，马西索啊你啊，马西索，马西索有，马西索，马西索有，我们台，马西索有 ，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觉得超好吃的，好啦，那今天就到这里咯，拜拜。 If you'd like to learn more than vocabulary and want to learn how to construct a conversation in Taiwanese Mandarin, check out the description box of this video for my paid courses. I hope you enjoyed this video and see you soon.